嘿嘿，这次你们还能一眼就认出我吗？经过这么久开局被老猫针对，被第一个绑上火箭，甚至被第一个放飞，我发现了一个重要的原因，就是因为皮肤。SP 实在是太嚣张了，到处乱窜，老猫肯定会疯狂针对的。所以这次没换皮肤的侦探太妃，低调的同时还不失强大，能隐身还黑鼠，这还没开游戏就被摆到。算了，作为一个合格的奶酪味，要能时刻嗅到奶酪的位置，杂物间就是一个很好的位置。先把第一块奶酪塞洞里，队友都在上面，应该不会遇到猫吧？习惯了，也不是一次两次了，反正还有一个队友在附近，也放不飞。小伙计，遛猫刚绑上老鼠时的松懈和自己灵活的走位，放下地雷精准的炸到老猫，我不得不佩服你的计划。但是你人呢？把老猫炸了，怎么自己跑了？明明有机会救的呀！有没有老鼠来救我一下呀？虽然刚刚老猫占了上风，但是他也惹了一群老鼠过来，嘿嘿，这么多老鼠，小猫咪扛不住了吧？哎呦，运气不错嘛，又抓到一个，还想放飞？别做梦了！什么？你说我带蛇姬把自己坑了？幼稚！我怎么可能不留一手？看到那只海盗没？尤其是他举着那大金币，只要老猫敢……哎，海盗怎么跑了？别丢下我一个人啊！救命啊！这猫怎么追着我不放啊？手，一个从出生就一直伴随我的器官。远古时期，人类用手学会了使用工具，到现在帮我打出各种操作。在黑猫的穷追不舍下，我的手及时帮我暗出隐身，逃过一劫。但是很明显，手也有自己的想法。这关键时刻怎么就跳了一下呀？我怎么就管不住我的手了？怎么就管不住这手呢？我怎么就管不住这手呢？大家好，我是汤姆风。虽然一不小心被老猫抓了，但是最终还是安全的从火箭上下来了。不仅如此，还顺手推了一块奶酪，还顺手丢了一个队友。等等，队友一转眼就没了。小猫咪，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，当着我的面秒飞，那就算了，安安心心推奶酪，不掺和救赎了。我去，小猫咪啊，我不找你，你还找上门来了。兄弟们，集合逗猫了！看到老猫这么蠢，你们是不是感觉这局赢定了？但是我太难了。